男人带着巨款跑路，在走之前还杀掉自己唯一的儿子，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故事阿正陪你看，这回想和大伙聊一个小短片《伊萨克》。故事发生在美国边境的荒野中，苍凉的荒原中没有人烟，只有一辆小车停在荒原中央。驾驶位上尸体和车里斑斑的血迹说明这里刚刚爆发一场血战。一个老男人打开汽车后备箱，后备箱里一堆巨款是他作为血战幸存者的奖励。老男人扔下这辆发动机被打坏的车，带着巨款准备走向荒野，可转头却看到远方有个年轻人。老男人还以为是追兵，赶紧把手伸进怀里的枪，打算看情况不对就先下手为强。不过仔细观察后发现，那就是个普通的印第安少年，似乎是个拾荒者，身上背了一堆垃圾。而且看了少年一脸呆样，好像还没发现这里刚发生过一场枪战，对方只是诧异这荒郊野外居然还有人在。老男人便问少年知不知道通往边境的路，得到肯定答复后，老男人许诺10000美元的报酬，希望少年能带路。少年听到这个数，眼睛都瞪圆了。他平时就捡点垃圾过活，还从没见过那么多的钱。当即带着老男人出发了。两人走了很久，老男人路上也回想起一些以前的事，不过那都是一些不堪回首的往事。为了驱散那些黑暗的记忆，老男人跟少年闲聊，想知道少年多大了。少年说自己26，不过老男人一眼就看出少年在撒谎，这小屁孩的样子顶多17、18。他倒有点好奇，少年干嘛要谎报自己的年龄？少年也是无奈，因为在他生活的小镇上，要是被当成小孩的话，即便认真工作也会被克扣工钱。说到这儿，少年也希望老男人不要拖欠他的报酬，而且不能用支票之类的东西来抵账。他之前就因为没认出支票上的签名，结果被骗了。老男人这才发现，这家伙连字都认不全。他让少年写写自己的名字试试。少年歪歪扭扭在地上写出几个字母，说自己叫丹东，可能地上字母根本没写全。老男人叹着气教给少年正确的写法，还说丹东这个名字源自法国革命家，估计少年父母是期望自家孩子长大后能有一番事业吧。少年也想问老男人叫什么，老男人犹豫一下回答自己叫泰拉，只是现在他只想忘掉这个名字，去一个别人都不认识他的地方重新开始。到了晚上，少年丹东也和老男人泰拉聊起了自己的过往。他听说自己的祖父年轻时曾是印第安部落里最骁勇的战士，可后来殖民者来了，整个部落都没了。或许就像泰拉说的一样，他父母对他是抱有某种期许，但他也不明白自己要做什么。因为在他出生后，部落与殖民者的战争就已经结束了。他对那段历史并不了解，只知道他们这些部落流民只能像野狗一样勉强生存。他很小的时候就失去了母亲，一直跟着父亲生活。后来等他长大一点，有次父亲让他看着火，他就在火堆前盯着火焰看了一整晚。到了早上，父亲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在想，是不是因为自己看得太入神，结果父亲被火焰吞噬得一干二净呢？泰拉叹气，这不过是那个不负责任的父亲嫌丹东麻烦，就抛下丹东一走了之而已，根本不是什么火焰魔法，丹东不过是个可怜的小孩罢了。虽然话语很不客气，但泰拉也是用自己的方式安慰丹东，说这不是丹东的错。第二天，丹东带着泰拉来到自己生活的小镇，他打算先把身上捡的垃圾卖了再去边境。不过收垃圾的人很看不起丹东，对方觉得像丹东这样的印第安人总是在镇里偷东西闹事，随便拿了点小钱就想把丹东打发走。丹东也很愤怒，这原本就是印第安人的土地，明明是这些家伙入侵了他们的家园，结果反过来还要被这些人嫌弃，这算什么道理？丹东没办法，只能沮丧地带着泰拉离开。路上，丹东跟泰拉说起了父亲的事，他记得父亲经常对他念叨，你一出生就被贫困、歧视、饥饿和屈辱所束缚，一切都毫无意义。丹东的生活也确实就是这样过来的。在他生活这个小镇上，即便是6岁的小孩肉不喝酒的话，晚上恐怕也睡不着，因为生活太痛苦了，只有借着酒精的力量才能把那些痛苦的事暂时忘掉。再这样下去，丹东感觉自己也会变成那样。他不想变成那样，可他又不知道要做什么才能改变这一切。他要叹息，丹东父亲说的没有错，如果按照现在的方式继续生活下去，只会变得像丹东父亲预言的那样。如果丹东不想变成那样的话，那至少先学会读写吧。没文化的家伙只会被人骗，学会读书写字后就带上钱前往大城市。城市里虽然同样充满着危险与骗局，但至少可以尝试跟当下截然不同的生活方式。只要不迷失自我，丹东还是会有未来的。说到这，丹东也想知道，泰拉应该就是从大城市里出来的吧？为何要从那里离开呢？泰拉闻言脸上浮现一抹苦笑，他就是迷失了自我。很快，两人就来到边境附近。丹东给泰拉指了方向，只要沿着那个方向走，就能离开美国去墨西哥了。丹东沉默了一会儿说，至今为止他从来没有像这样和别人交谈过，也没有人告诉他名字的正确写法，以及这种生活方式是错误的。如果他父亲是像泰拉这样的人就好了。
然而丹东的话还没说完就被人打断，是追着泰拉而来的追兵，过往生活才不会那么容易放泰拉离开。为首是个嚣张的年轻人，那是帮主的侄子菲兹，他嘲笑泰拉天真，以为拿了钱就能跑到墨西哥那边去安度余生嘛，他的帮主叔叔绝不会放过背叛者的。菲兹给泰拉30秒，放下钱就可以留泰拉一命。泰拉表情复杂看着菲兹，他知道的，从自己背叛帮派时就知道，这一天迟早都会来的。泰拉曾是帮派里的杀手，手上沾着累累血债。他本以为自己对一切都早已麻木，可人上了年纪真的会不一样。在最后一次工作中，他和往常一样处理掉了目标，却在无意中和目标的小儿子对上了视线。那双困惑的眼睛突然刺痛了他的心。刹那间，他觉得有些茫然，自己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呢？他突然感觉好累，不想再继续过这样的生活。但他也知道，一旦加入黑帮，就再也不可能退出，所以他就找个机会，打算带着帮里的钱远走高飞。可现在，以前欠下的债找上门来了。泰拉当即拔枪就射，身为神射手的他瞬间就灭掉了2人，外加还打伤了菲兹的脚。菲兹勉强躲到石头后面，继续放狠话，说叔叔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泰拉肯定逃不掉。泰拉也明白，或者说他觉得在场所有人都逃不掉，一旦入了这行，迟早都会遭报应的。这时旁边还有一个胖子拿着枪射了过来，还好泰拉反应很快，抢先一步干掉对方，可他的子弹也打空了。趁泰拉换弹的功夫，菲兹也掏枪打中了泰拉的手。菲兹还想继续开枪，却被泰拉直接近身一拳撂倒在地。他勉强爬起来想开枪还击，泰拉却一脚把枪踢飞，还用刀把菲兹的手钉在地上。泰拉看着脚下菲兹叹息，菲兹啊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，我们变成了连孩子也不放过的畜生啊！在那最后一次工作中，在场的人不止泰拉一个。在看到泰拉陷入犹豫后，是菲兹毫不留情地杀掉了那个孩子，这事对泰拉造成了很大的冲击。可菲兹却满不在乎，他甚至觉得泰拉多愁善感的样子很可笑。在他眼里，不管小孩还是野兽都一样，所有的生命都像狗屎一样会平等的死去，没有人会在意这些，就像泰拉这个人渣父亲从来不会在意他一样。没错，泰拉就是菲兹的亲生父亲，菲兹的那个帮主叔叔也是泰拉的兄弟，而泰拉之所以心灰意冷，也是无法接受自己儿子变成了一个喜欢杀小孩的人渣。前面丹东说希望自己的父亲能像泰拉一样，如今看来却是无比的讽刺，因为自己的亲生儿子已经被自己带歪了。泰拉想起刚刚丹东的话，神情不禁有些恍惚。此刻丹东正拿着包哆哆嗦嗦躲在石头后面不敢冒头，好不容易等外面枪声平息了下来，他才敢出来看看。然而出来却看到外面的局势已经逆转了，菲斯趁泰拉恍神的功夫一枪打伤了泰拉，而丹东的身影也被菲斯瞥见，又是一枪过来，还好丹东立马缩了回去。那边菲斯很惊奇，怎么还突然冒出一个少年？难不成是老爸私生子？该不会老爸就是因为在外面还有个儿子，所以才对自己不管不问吧？泰拉喘着气让菲斯住手，那只是无关的外人。菲斯不肯信，他大喊着让丹东出来，只要丹东出来他就会放了泰拉。这话当然是骗人的，但丹东却别无选择，他不想看到泰拉就这样死掉。丹东拿着包从石头后面走了出来，菲斯毫不犹豫地举起了枪，这一瞬让泰拉又想起了之前的事，那个死去孩子的身影与丹东重合在了一起。然后枪声响了，是泰拉开的枪，子弹贯穿了菲斯的胸膛，菲斯倒了下去，血液从嘴里喷涌而出，子弹打穿了肺部，眼看就要不活了。泰拉亲手杀掉自己的儿子。泰拉挣扎着爬到菲兹身边，看着儿子痛苦地说，这世上没有你我的容身之处，所以才会这样自相残杀啊，为了将彼此送离这片土地。菲兹临死都在嘲笑这个老爸，你的意思是下地狱吗？真是狗屁歪理，我明明以前也向往过天国的。菲兹带着怨恨离开了人世，泰拉也陷入无比的悲伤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起身处理好伤口，来了丹东身边。他拿出包里的1万美元扔给丹东，让丹东离开吧。丹东回头看那满地的尸体，沉默了一会儿说，其实祖父也给他起过一个名字，每当自己陷入迷茫的时候，就会想起那个名字，那个名字叫伊萨克，在他们部落里就是破晓的意思。泰拉没回头，只是低声地说，这个名字比丹东的寓意更深呢，他会记住的。城门关照了，伊萨克。泰拉慢着蹒跚的步伐离开了，只是他伤势也很重，不知道还能撑到什么地方。丹东很希望泰拉能好好活下去。告别泰拉后，丹东去了最近的巴士站点，打算乘车去城里。在等车的时候，他反复在地上练习泰拉之前教给他的字。在一番练习后，他终于能完整拼写自己的名字了。然后他也成功拼出了泰拉的名字。这些文字将照亮少年前行的路。这是漫画家平库和歌的出道作，我相信很多人都是通过他的另一部作品才知道他的，就是我之前聊过的《我破碎了真理子》。
那部作品让作者拿了不少奖项，在去年的时候还改编成了真人电影上映。看完真理子再来看这个故事，你会发现作者很擅长描绘原生家庭的痛苦，比如真理子的故事里就刻画一个被父亲虐待的女儿，而这部出道作虽然借用了西部片的风格，但在本质上还在聊家庭中父亲的缺位。像里面少年伊萨克从小就被父亲抛弃，他一直都处于迷茫之中，不知道自己能做什么，要做什么。而老男人泰拉则是对自己的儿子疏于管教，让儿子走上了歪路。在目睹惨剧发生后，他后悔自己当年的选择，打算离开这里，去另一个地方重新开始。就这样，一个被父亲抛弃的孩子和一个抛弃了孩子的父亲相遇，两个残缺的灵魂在彼此身上找到了缺失的部分。伊萨克从泰拉身上找到了指引，而泰拉也从伊萨克身上找到了救赎，两人的生命重新变得完整。即便两人只相处了短短一天，也足以让人铭记一生。这场相逢既是一瞬，也是永恒。好了，这次故事就先说到这里吧。但有趣的故事还有很多，阿正下次会给你一一讲述。关注阿正，陪你看更多好故事。